人见人爱花见花开车见车爆胎的柳七七，马上不是要过年了嘛，想好了要用什么样的发型去招摇各式了吗？撒在健美相好，我准备去理发店找托尼老师。告诉你不得行，你知不知道理发店在过年期间会暴涨？所以今天打算教大家六款有手就能学会的，学会这六款头发呢，让你过年天天有头换，红包都能拿得更多。连我都学会了，要再学不会那也还怎么藏。第一款减龄爱心双丸子，把头发梳顺，抓出一撮头发来，小皮筋扎起来，从中间开个洞，然后再把这个头发这样弄进去。看清楚了吗？没看清楚再倒回去看一遍。两边的头发揪一根，再把这边也揪一根出来，再用一根皮筋绑起来。同样，把它从中间这个洞塞进去，然后再把这两边扎起来。为什么要吃兔兔？兔兔这么可爱。蓬松丸子藤，先把所有头发都扎起来，然后扎得很高，然后把它绑起来。但是要留一坨坨，不要全部扯进去，不要扎成马尾喽。扎一坨坨，然后把剩下的这样绕绕绕绕绕，全部绕上去，然后把那个皮筋稍微扯出来一点，把这个扎进去，然后把碎发也全部绞进去，再弄一点刘海出来。扎一个好土了吧唧的三朵花，算了，还是取了吧。我们把前面的刘海卷一下会更好看一些，不然有点土土的。哇，这样子突然就感觉气质加深了，有没有有没有有没有，哼，我就是公主。洋娃娃头，这一个我们先把头发都卷一下，卷成外翻，然后留出我们的刘海，从旁边揪出一根，然后卷卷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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卷，然后把固定在后面，另外一边也同样。好看吗？超像洋娃娃的，我像一个洋娃娃，不是洋娃娃头。其实这个发型特别受欧美人的欢迎，欧美的话，无论大人小孩都喜欢这样，方便又好看。自创村姑头，依然先留出前面的刘海，然后从旁边揪出一撮，把它绑成三股的麻花辫，因为老娘只会变三股，然后把它从头顶绕过去。用一个发夹把它固定起来，因为我只有土土的发夹，你们也可以用更洋气一点的发夹，就不叫村姑了。然后再把下面两边头发简单的绑起来，这样村姑头就做好了，是很可爱的吧，好村。半马尾洋娃娃头，这个依旧是把前面的刘海留出来，然后揪一撮，然后揪出上面这一层头发，把它绑起来，绑成一个简单的小马尾就可以啦。这样也像个娃娃，多简单啊，都没有可学性，让它自然的侧在一旁啊，好可爱。 Ariana Grande 就非常喜欢这个头发。拖延版泡泡辫，然后先从上面揪一撮，把它扎起来，然后再从下面加一撮进来，再把它扎起来，扎一截，顺其自然的这样下来，依次类推。把每一个结把扯抛一点，这头发戴帽子也很好看，比较潮流一点，就是我穿的不太潮流就是了。戴棒球帽也一样好看哟。好啦，今天的六朵发型你学会了吗？答应我，新年一定要每一天都美美吧。那就这样吧，拜拜。